现在我们唯一的一个希望，希望佛门同修，希望净宗修学净宗的同修，特别是我们在一起学习这一部《无量寿经》的，我们真的搞清楚了，搞明白了。 从我做起，不去问他将来有没有效果，不要去问他，只问耕耘，不问收获。我们老老实实的活一天做一天，做出一个好样子给大家看，这对得起自己啊。 对得起佛菩萨，对得起祖宗，对得起一切大众，叫问心无愧。要真干呐！持名念佛法门，这个法门是妙极了，就这一门，这一门能帮助我们开智慧，能帮助我们通达一切法，世出世间一切法，世间人情事理。 出世间法的修心正果，能通达。但是你一定要相信，相信佛菩萨的教诲，相信老祖宗的教诲。老祖宗教给我们：“苟不教，心乃迁；教之道，贵以专。” 佛教的我们持戒、修定、开智慧，这是一门三个阶段。持戒就是守规矩。现在人不懂规矩了，也不会遵守规矩。 我们遇到一个有缘的，就帮助一个；好啊，遇到两个有缘的，就帮助两个。我们今天在一起学习，我们用网络，用微信。在这个时候，他能够打开频道，接收我们的节目。 这都是有缘人呐！我们在一起真干呐，真有成就啊！自己成就就是成就众生。为什么自他不二？ 我们这一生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，一个方向西方极乐世界，一个目标亲近阿弥陀佛。不但世尊为我们介绍，十方诸佛都跟释迦牟尼佛一样。热心把这桩事情介绍给我们，我们要感恩，我们要接受，以教奉行。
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